死后，万青心中必是痛切。你是他唯一的亲人，望兄悉心照料，务必要万青将我忘记。万青，我的病动不了。为什么动不了？我们现在正在和芜湖镇守使两个师对峙，如果我的兵现在调去江城，淮南很快又会落入敌人手中。不过我已经向司令部通知了，司令部现在马上会调过去两个团前往江城支援。可是刘飞有两万人啊，我们给他两个团只是杯水车薪。光耀哥，玄灵只有你这个希望了，求求你救救他好不好？万青，前一段时间廖希有给谭司令发过前线简报，我调不动兵他应该是知道的。不可能，是他自己亲口让我来找你搬救兵的。既然这样，他为什么要给你写信啊？他信上写了什么？给我，王青，你给我，不要激动，你给我。光耀兄，见字如面。江城危急，变气萧墙，我与谭家军两千余众，已被叛徒刘馥两万大军困于城内，敌众我寡，孤军奋斗，为成功成人，别无他途。我既已投身革命，早将生死置之度外。兄与万青自小相识，对他关切之音乃是一片赤诚。你我曾为同僚，虽相交不深，心中却是惺惺相惜，肝胆相照。我战死后，万青心中必是痛切。你是他唯一的亲人，望兄悉心照料，务必要万青将我忘记，快意余生。革命成功之后，若能回到上海，记得带他去老街吃生煎，去佘山看夜景。我欠他一生相守，此生无法偿还，望兄代劳，护他周全。人之相知，贵在知心，向光耀兄必不负我也。就此永别，感念之深，谭玄林绝笔。骗我，他说要活着等我回去。我们昨天才成亲，他今天就不要我了。文清，我要回江城，我不能让他一个人。王青，你不要冲动，我们再想想办法。师长，我们要是丢了淮南，这可是军法论处啊。你闭嘴，再想想办法。光耀哥，我知道你有难处，我不勉强你，但玄灵他是我丈夫，我必须跟他在一起。Thank you.